变高级了。红哇，好棒哦！哇，好像超好吃的茶碗蒸西，找到了我们之前常买的这个斯米高库拉西的裁缝。布达巴拉阿美利卡，他多加了一个口香糖。昭和新山的店家倒一排。变高级了，变英文。我们今天是以公司的名义来研修，因为要看一下能不能介绍给客人整修过后的感觉，所以今天休假日还是得上去看一下。走吧。有珠山食堂喷火亭喽，昭和新山。价钱啊，整新变这样。昨天突然看到社长叫我们来看一下。有珠山呢，它是在日本北海道洞爷湖南边的一座活 火山，在过去100年间呢，已经有被观测到4次的喷发，最近是在2000年的时候。下面有很多欧米亚给的店呢。车在哪？不知道山上有没有 WiFi 耶。令宁他今天主要的目标就是来吃冰淇淋的，不是来看什么风景的，他就是来吃冰淇淋加坐椅子。那个床也太可爱了吧，太 Q 了吧！你可以从这个床上面看到这样一片风景。哇！哎呦哎呦！不知道为什么这边。一个硬框的，而且它这个是可以坐两个人的，那应该它可能得要。它左右两边各有一个桌子，不错呢。哎呦，呦呦呦呦呦，好。哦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刚刚想说啊，这个美景真棒。他真的只是来吃冰淇淋跟躺着而已，他也没打算要看风景，他就这样把草帽盖在脸上，然后睡午觉。男朋友找不到人了。去哪里了？怎么可以丢下我？好热，这冬天来应该也不错。令令最期待的冰淇淋，昭和新山，风景超美的，而且超漂亮，很多椅子，超多椅子的，就是可以这样一路坐上去。你们上来要涂防晒哦，爆热爆热。会裸洗啊？这一定会晒黑，这绝对会晒黑，直接下去
一个色阶就没了。红豆泥很像不小心沾上去。树蛙信长冰淇淋，树蛙信长冰淇淋。天哪，我每次带令令出来都有一种就是带小朋友出来的感觉。男朋友在家超好笑，我能丢的有关内容。我说你睡死了。我说你不是在睡觉吗？就那你就吵醒我啊！我就说反正你也没有对这个很有兴趣，那我就把你摆在家里面，我们等会看完之后就会回去接你了嘛。我们一起去吃寿司啊。能丢的有关内容。好什么？我靠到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就说我们大概十二点就会回来，结果现在已经十二点了，我们还没有下去。我说可能十二点半了。他拿着他的超大杆杆，对话杆，又是对话杆。这边走了那个很长很长的步道，要不我们用跑的过去呗？哦，我还记得我之前研究的时候是用跑的跑过去，然后冲了冲回来。大自然，大自然。你们看，哇，一路往上哎！有珠山外轮山步道入口，登山口就是一路走到那个火山那边，可以看得到呢。嗯，我是没有打算走到最后这边看一下就行。它卡山秘境要40分哦，回来要80分，有1.1公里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来登山进行一下。大流汗。不行耶，真不行。我们都要去这胡罗兰溪寿司食べに行く。でここは洞爺湖胡罗兰。好啦，其实整体来说还不错，就是蛮热的。如果你们有喜欢的话呢，你们可以来看看这里，欢迎来玩哦。拜拜拜拜，去吃好吃的冰淇淋。你不是刚吃过冰淇淋吗？等一下，我说去吃好吃的冰淇淋，当然不是我，是跟大家说哦，大家要来吃好吃的冰淇淋哦。看像死亡斜坡，你要这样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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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路走到那个白色的地方才可以搭到 rope way， 所以我们走吧， go。好啦，拜拜。Mountain 乌石，Hokkaido， 这是你的拉油，按一下。是怎么样？好可怕啊！太搞笑了吧？すごいね。Round two， 然后嘞，我要按吗？这几率很低耶。红，哇，好满哦！哇，看起来超好吃的茶碗蒸西。给大家看一下我最近非常困扰的一件事情。它都没有容量，然后一直拿我的手机去拍，我就说你没有手机吗？容量满了，没有办法拍。了783枚，那个动态都会断线。你都是乱拍一些东西，所以才会满。然后我以为他会反驳我，他就说：“真的，我真的都乱拍一些东西，所以就满了这样子。”找到了我们之前常买的这个，然后它是三箱这个价钱，有抹茶、巧克力什么什么的，也是还蛮多种的。然后这边是新出的，也是佐佐木希代言的哦。佐佐木希哦，哦，佐佐木希。那我来选三个颜色，买好了，买，还可以去。
我终于买到了空达克，耶！买了三个。是米国库拉西的裁缝机耶，哇，好可爱哦！多少钱？嗯，哇，里面还附棉花是吗？也不错耶，感觉可以买。嗯，这不知道会不会刺到手，就是。短时间就可以用的，短时间就可以做的通缉的食材放在里面，好方便的感觉。哦，只有虎头辣鸡胗半价，嗯哼，他应该在挑邻居爷爷的便当。プチキン。これ食べてみる？いらない？これはあれ？サラダの上に乗せてかける？じゃわかんない、肩肉でしょ。うん、私もこれいいと思う。あ、じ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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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あ、豚バラアメリカさん。なかった。七月的23号是五纳吉的日，所以七月要吃五纳吉啊。嗯，可以，这个买给邻居爷爷。これね。いい？はい。想吃不腻哦，醤油漬け，いくら？1059。サラダに乗せるの？小さくない？うんうん。哦。哇。买一袋这个柠檬配威士忌，夏天就是需要柠檬。凤梨，真不愧是冻梨，凤梨超多的。佐藤樱桃，快点快点 ！Ice 这个。我们买了超多的，那多加了一个口香糖，戒烟的人需要的口香糖。我要喝这个 Lemon 阿奇，真的出了很多新口味。
其实我对它也充满着好奇，不知道会不会甜呢？它是伊吉锅的红茶，伊吉锅 tea， 所以应该是不甜吧？来看看新商品哦，熊本产的，熊本县产的伊吉锅做出来的伊吉锅 tea。Hello， 大家，你没有发现我们家换地毯了吗？我跟你们说，其实我夏天的地毯呢是这种，就是这个有点薄，我是为了方便清洗，所以买这种薄的，然后下面有垫一个厚的，它是有那种防滑垫的，所以其实在上面它这个也是不太会动的，你就定时拉一下它，把它拉平就可以了。所以我夏天的话，通常这个我会一个月洗一次，但是冬天的你们看到那种毛毛的地毯呢，我就是一季才会洗一次这样。我上次说吃了他觉得很好吃，但是他想要煮成像蛋花汤的感觉，他不要那么就是水那么少，所以就是煮的比较汤一点点的炖白菜。
Yeah.